民主党新星 AOC 是不是共产主义接班人？大家好，我是魏之超。今天我们来聊最近人气爆炸的民主党女议员亚历山大里亚·奥卡西尔·科尔特斯。由于名字实在太难念啊，大家一般都叫她 AOC。我们今天来分析一下这位搞不好就要问鼎下届总统的小姐姐，是不是会把美国带进社会主义大家庭。AOC 呢，最近正在跟她的导师老牌进步派大佬伯尼桑德斯在美国搞全国巡回演讲，他俩所到之处经常是人山人海就连在保守州都经常能够吸引到上万观众到场。AOC 在年轻人里更是有偶像级的人气民调也显示有不少民主党人希望党内学他一样强硬，坚持进步派立场，跟共和党死磕到底。他目前在2028年总统选举预测里支持率仅次于卡马拉哈里斯，搞不好真就是美国历史上第一位女总统但是在了解完 AOC 的政治主张之后，我这样一个在中国大陆长大，从小接受社会主义教育熏陶的人，真是两眼真的溜圆因为我看了他的那些政治主张之后，感觉实在是太熟悉了，这不就是共产主义社会主义的理念吗？我当时脑子里就冒出来一个有点荒诞的想法， AOC 要是真的当了美国总统，那美国在中国搞了几十年的和平演变没有成功，反倒是美国自己要和平演变成我们社会主义大家庭的一员了，这算不算是中国反向输出成功了？那玩笑归玩笑咱们下面仔细来看一看 AOC 的核心政策到底有哪些，它到底和社会主义共产主义理念有哪些异曲同工之处。然后我想来讲一讲，为什么最近这些年来，从美国到欧洲，左翼政党变得越来越有社会主义的倾向，这背后反映出了什么样的社会心理和现实？那我们先来看看 AOC 的核心政治主张有哪些。AOC 的第一个核心政治主张呢，是经济平等与财富再分配，这是 AOC 最核心的理念之一。他对美国社会现在巨大的贫富差距感到非常不满，而且经常直言不讳地批评这一点。他有一句名言，他说一个社会容许亿万富翁的存在，却同时还有很多人生活在赤贫之中，这是不道德的。他说不是像比尔盖茨这样的富豪本身有多坏，而是当阿拉巴马州还有人因为没钱看病而得传染病的时候，一个能让亿万富翁存在的制度就是错误的。那这话听着是不是就很有点阶级斗争的味道马克思当年就是这么批判资本主义的两极分化的嘛，财富高度集中在少数人手里，而底层老百姓却在苦苦挣扎。AOC 甚至认为不应该再宣传那种只要你努力就能够成为亿万富翁的美国梦因为这种想法会让社会默认贫富悬殊是正常的。那这不也跟咱们社会主义追求的共同富裕目标非常的相像吗？在经典的社会主义理论里，过大的贫富差距是社会毒瘤，必须通过制度来调节。那 AOC 到底想怎么办来达到这一点呢？首先呢，他大力提倡对超级富豪征收重税。他刚当上议员不久那会儿就提出，对于年收入超过1000万美元的部分，要征收高达70%的边际税率。他说美国历史上实际上最高税率曾经都是很高的，而现在呢，为了应对像气候变化这样的大危机，那富人们就应该支付他们应付的那一部分份额。这话一出，美国就炸锅了。要知道自从里根时代搞减税开始美国主流政治几十年都不敢提这么激进的加税方案了，但是 AOC 就敢提出来。他甚至还雇了一个政策顾问来研究怎么样去征富豪税。那个顾问的推特名就叫做每一个亿万富翁都是政策失败。这种强调财富重新分配的观点，那我们简直太熟悉了。经典社会主义理论就认为，国家有权对富人征重税，甚至是没收他们的财产，来缩小阶级差距。AOC 的方案呢，虽然还是在资本主义的框架内搞税收来调节，但这力度已经远远超过了美国近几十年的常规，明显有向社会主义靠拢的意思。AOC 和他那一派的议员还推动搞财富税，也就是对富豪的净资产每年都要征税。他还主张要严厉打击华尔街投机，反对大企业垄断。他还主张加强对大公司的监管，提高最高工资，比如他一直推的联邦最低时薪$15。这些招数都是想限制资本过度集中，就是给资本装上红绿灯，让劳动人民多分一点蛋糕。这跟共产主义追求的消灭剥削、消除两极分化的目标不能说一模一样，但也是高度相似了。难怪有人调侃说 AOC 这是要当现代罗宾汉，要在美国打土豪分田地。
那我们再来看 AOC 的第二个主张，那就是全民医疗保险，认为医疗是一种人权。美国的医疗体系大家可能多少都知道点啊，主要是私营的啊，保险很贵，看病很贵，有很多人没有保险，看不起病。那 AOC 怎么看呢？它是坚决支持全民医保的，就是由政府来出钱搞一个覆盖所有人的公费医疗体系，保证人人都能够看得起病，不管贫富。这个主张在以前的美国被认为是极左的幻想啊，但在 AOC、桑德斯这些人的推动之下，现在是越来越深入民心了。有民调显示，大部分民主党选民都支持政府主导的全民医保。这跟咱们这儿搞的医保、新农合，还有欧洲很多福利国家搞的全民医疗服务就非常的接近了。在这些地方呢，看病很大程度上都被认为是国家责任，至少理论上是这样。AOC 就想把这种保障带给美国人。他经常说一句话，他说医疗是一种基本人权。那这种理念呢，当然也是带有非常强的社会主义色彩啊。社会主义国家普遍都有人民健康要由国家来负责的这种理念。所以如果 AOC 的这个医保蓝图真的能够实现的话，那美国就等于是朝着社会主义福利国家迈了一大步啊。那接下来呢是 AOC 的第三大核心主张，那就是主张教育公平。他认为大学应该免费。AOC 自己是出生于普通家庭，以前还在酒吧打工来还学生贷款，所以他对美国高昂的大学学费和沉重的学生债务深恶痛绝。他支持搞一个全民上大学法案，核心主张呢就是废除公立大学的学费，让工薪家庭的孩子都能够免费上大学。他还强烈要求政府大规模豁免学生贷款。美国现在学生贷款总额已经超过了 1.6万亿美元啊，压得很多年轻人结不起婚，买不起房。AOC 就认为这笔债务是阻碍了经济发展的枷锁，必须要解决。这种主张听起来是不是又很社会主义啊？之前就有一位教育部长批评他说，这是把教育当成了政府发放的礼物。他说免费大学、免除学生贷款这些措施，简直就是对高等教育进行了社会主义式的接管。AOC 也是完全不怂啊，他直接怼了回去。他说：“你说学费全免是危险的社会主义接管，那现在这种让几百万年轻人背上上万亿的债务，毕业之后拿低薪还没医保的资本主义接管模式，难道就很好吗？”对于 AOC 来说啊，他认为高等教育应该是一种公共投资，要让所有人都受益，而不是让年轻人一开始就背上沉重的债务。免费教育，包括免费的大学教育，在咱们这儿以前或者是以前的东欧国家并不稀奇。AOC 就希望美国也向这个方向改革，这又是向社会主义靠拢啊。再来看 AOC 的第四个主要的政治主张，那就是搞绿色新政。AOC 一进国会啊，就搞了一个大动作，提出了一个著名的绿色新政决议。这个决议就是要在未来10年内，政府投入巨额资金，推动美国经济从烧煤烧油转向用风能、太阳能，同时创造大量的绿色就业岗位。虽然这个计划的目的是应对气候变化，但是这个里面包含了大量的政府干预经济的措施。比如说大搞公共工程，去建立一些清洁能源产业，严格管控那些高污染产业，政府提供就业保障啊等等。这跟传统资本主义信奉的那些什么自由放任、小政府完全是反着来的，反而跟社会主义国家的计划经济，跟什么10年计划、5年计划非常像。美国保守派对这个绿色新政就非常反感啊，说它是社会主义的入侵。所以呢，小结一下啊 ，AOC 的这些政策，无论是追求经济平等、均贫富，还是主张全民福利啊，包括全民医保啊，包括免费教育，还是强调国家干预经济 ，AOC 的这些主张都和我们理解的社会主义、共产主义理念在目标和手段上有相当高的契合度。他虽然没有喊马克思的口号，但是他开出来的药方呢，很多都非常像是美国特色的社会主义。更加有意思的是 ，AOC 的出现并不是一个孤立的现象。我们放眼整个欧美发达国家，就会发现啊，很多传统的自由主义或者中左翼的政党，最近这些年来都在不同程度的向左转，开始采纳一些过去被认为是激进的社会主义式的主张。这股风潮正在悄悄地改变西方的政治版图。比如在美国，民主党内部进步派的崛起就是最好的例子。以前民主党人给人的感觉是偏中间，对市场友好的，比如克林顿政府那个时候。但是自从2016年桑德斯异军突起之后，民主党的政策就明显的左移了。
现在全民医保、免费社区大学、$15最低时薪这些话题，在民主党内已经是不新鲜了。就连拜登这样的非常靠中间的温和派，竞选的时候也吸收了一些进步派的主张。比如说给中低收入的家庭免公立大学的学费啊，减免部分学生的贷款啊，也就是现在 AOC 主张的这些东西啊。再比如在英国，工党是一个老牌的中左翼政党，但在前几年科尔宾当党魁的时候啊，工党的政策纲领来了一个社会主义大回归。他们的竞选宣言里包括了把铁路、电力、邮政重新收归国有，搞全民免费的大学教育，提高富人税和企业税等等这样的一些主张。英国媒体当时就说这是几十年来最社会主义的工党纲领。虽然科尔宾后来大选没有成功，失败下台了，但很多他提出的左翼政策，比如取消大学学费，比如铁路国有化，当时其实在选民中还是挺受欢迎的。再比如在德国，这些年也出现了左翼的声音。宗左的社民党和绿党在联合执政之前都提出要恢复征收财富税，也就是对百万富翁的净资产每年征税。德国取消这个税已经非常久了，甚至一度大家都在讨论社民党、绿党和更左的左翼党能不能够组成一个红绿红的执政联盟，这在以前是不可想象的。这说明德国主流的左翼也开始考虑和更左的社会主义力量合作了。因为这些政策在选民里真的是有市场的。然后是北欧，北欧国家的制度一直是被看作是介于资本主义跟社会主义之间的一个东西。他们搞的是社会民主主义，已经是非常接近于社会主义的状态了。但就连他们也还在左转。比如说芬兰搞过基本收入实验，也就是政府无条件给所有失业者发钱。然后丹麦和挪威讨论过缩短工作时间，提高富人税。瑞典在疫情期间也加强了国家对经济的干预。可以说北欧模式本身就已经带有非常强的社会主义色彩了，而且他们也还在不断的往社会主义方向去探索。像桑德斯就老爱拿丹麦式的民主社会主义来给自己的理念打广告。当然在欧美政坛以川普为代表的右转的力量也在强势崛起。但是不要以为只有这种保守主义抬头的倾向，其实欧美左转和右转的步伐似乎是同时在加快的，这是一个越来越撕裂的势头。往左转的那一面其实跟往右转的这一面一样很惊人。曾经在欧美发达国家被视为洪水猛兽的大政府啊、社会主义啊这样的一些理念，其实正在慢慢的解冻。毕竟连在美国这样的资本主义大本营都出了 AOC 这样的社会主义网红嘛，而且还在年轻人里圈粉无数。那这是为什么呢？这背后反映出了欧美社会什么样的心态和现实呢？我想政治背后反映的首先都是经济一定首先是钱包的问题，是很多人，尤其是现在欧美的年轻人，实实在在的感受到了很多经济压力和经济方面的不安全感。别看发达国家整体物质非常丰富但是很多年轻人这些年的日子并不好过。以美国为例现在的年轻人一毕业就背着比父辈多得多的学生贷款，他们找工作的时候又赶上金融危机，赶上疫情冲击，工资涨得很慢，房价偏偏又涨得很快，买房安家比以前难上不知多少倍。现在很多年轻人都觉得这个游戏规则对他们是很不公平的，好处都被那些年长的富人占完了。英国、欧洲的那些年轻人现在也面临着非常类似的问题，高房价、青年失业率高、养老金没有着落。这种经济上的挣扎和对未来的不确定感就让年轻人对他们现行的体制产生了非常强烈的不满。他们急迫的需要改变。这时候呢，社会主义提倡的政府提供保障、缩小贫富差距这样的一些理念，就正好击中了他们的痛点。所以呢，可能不是因为欧美发达国家很多年轻人吃饱了没事干恰恰相反，是很多年轻人真的觉得自己的生活出了问题，才开始向左看。有一个调研甚至发现有70%的千禧一代说他们愿意投票给一个自称为社会主义者的候选人。这背后其实是一个很残酷的现实那就是当美国梦这样的理想对于很多年轻人来说已经变成了一个负债梦，那他们自然而然的会去拥抱那些承诺给他们减负、承诺给他们送福利的理念。那么欧美年轻人拥抱社会主义的第二个原因呢，可能还是跟钱有关那就是不平等的加剧和对精英阶层的愤怒。这些年西方国家内部的贫富差距是越拉越大，
顶尖1%的人占有的财富越来越多，而中产阶级和工薪阶层却感觉自己在原地踏步，甚至是在倒退。特别是2008年的金融危机，对于西方政治经济体制的信誉打击是非常大的。银行家惹了祸，结果却是纳税人掏钱来救市，普通人丢了工作，没了房子。这让很多年轻人第一次真切地感受到资本主义丑陋的那一面。后来不就有了占领华尔街这样的一些抗议吗？可以说这一股怒气到今天都没有完全消除啊。很多年轻一代对资本主义的信仰可以说就是在金融危机中被打碎了。他们看到的是那些华尔街的精英们在危机之前享乐，在危机之中被拯救，在危机之后继续赚钱，而老百姓却要承受所有的后果。那这种案例在这些年反复上演了几轮之后啊，资本主义等于不公平这样的印象就在年轻人心里扎了根。那谁能够带来公平呢？那听起来好像就是那个追求平等的社会主义嘛。于是过去在欧美被唾弃的左翼理念啊，最近这些年就重新获得了吸引力。有调查显示啊，美国18到34岁的年轻人里，超过一半对资本主义没什么好感，反而对社会主义有好感的人比例更高。这在老一辈人那里是不可想象的。所以说呢，不平等的现实可能就是让那些看起来很美的左翼理念重新焕发生机的最重要的土壤。那么欧美年轻人拥抱社会主义的第3个原因呢，是代际记忆的断裂。这就是一个心理层面的原因了。现在的年轻人大多数是没有经历过冷战的，柏林墙倒塌的时候，他们要么还没有出生，要么就还是小朋友。所以对于老一辈人来说，刻骨铭心的那种历史教训啊，比如说苏联东欧的那种社会主义导致经济大崩溃，这些东西对于年轻人来说感受是不深的，只是历史书上的故事而已，离他们非常遥远。相反呢，他们亲身经历的是2008年金融危机后的市场失灵，是政客们无休止的争吵，是社会问题的层出不穷。他们对资本主义制度的现实弊端反而体会得真真切切。那么这样一来呢，就非常容易产生一种认知上的错位。社会主义、共产主义曾经有过的一些负面历史教训被淡忘了，反而他描绘的那种平等的、没有剥削的理想就显得格外的诱人了，成了一种看起来很美的乌托邦。至少听起来总比现在这糟糕的现实要更好吧。调查也发现现在欧美年轻人对于社会主义、共产主义这些词的负面联想确实比老一辈要少很多。意识形态在新一代的年轻人眼中再也不是那么非黑即白、你死我活的东西了。那西方左转的第4个原因呢，是价值观的转变。今天的西方人就是比以前更加看重公平、正义这些带有社会主义色彩的理念了。随着社会整体变得更加富裕很多年轻人的关注点就自然而然的会从单纯的物质追求转向那些社会正义、环境保护、种族平等等等这样的所谓的后物质主义的价值。今天欧美年轻人普遍都有非常强的平等意识和环保意识。我们有个说法叫做饭饱思淫欲其实应该是饭饱思正义。人在物质方面满足了之后往往就会自发的更加在意公平正义，在意那些宏大的长远的东西。那这种价值观呢，就让欧美年轻人更加容易被那些承诺解决这些问题的社会方案所吸引。而社会主义的理念不就恰好强调平等、公正、集体利益吗？比如在气候变化的问题上，很多年轻人就觉得资本主义追求利润的那种天性会阻碍应对气候危机。反而是社会主义式的那种集体行动、国家计划才更有可能拯救地球。再比如说对待社会不公的问题，他们更容易接受这是一种系统性问题，需要从制度上进行改革，而不是简单的归咎于个人努力不努力。我觉得这一点真是非常有意思，就是生活的特别无忧无虑的年轻人和对现实非常失望的年轻人，他们都在转向社会主义，动机是南辕北辙的，但是目的地却是同一个。那刚才这些呢，大概就是欧美政坛这些年出现左转倾向，欧美一部分人，尤其是年轻人，越来越憧憬社会主义、共产主义思想的原因。那么回到最初的问题民主党新星 AOC 到底是不是共产主义接班人呢？从他倡导的那些政策来看呢，他确实在很大程度上是接过了经典社会主义理论追求平等正义的火炬，而且是想要用一种美国化的方式去实践它。当然要说他是共产主义事业在美国的继承者，那当然是有点太夸张了，但我总要标题党一下嘛。不过历史往往就是这么有趣和充满讽刺。
曾经被视为资本主义灯塔的美国，现在却涌现出公开宣扬社会主义价值的政治明星，而且大受年轻人的欢迎，想想还真是有点黑色幽默。我觉得 AOC 的崛起以及西方年轻人对社会主义态度的转变，至少提醒我们一点，那就是对更加美好的社会的向往，哪怕是对不切实际的美好社会的向往，是人类共同的情感，这是一种根深蒂固的心理倾向。所以呢，只要现实中还存在着不平等和各种困境，那么那些看似遥远的，甚至是曾经被证伪的理想，就总有重新燃烧起来的可能性。好了，那我们今天就说到这里。你对 AOC 和西方这一股向左转的风潮有什么看法？你觉得这是好事还是坏事？欢迎大家留言讨论。只要我有精力，我都会尽量的回复大家。如果你喜欢这期节目，请点赞、分享、订阅频道，这是对我最大的支持。我是魏志超，我们下期节目再见。